要赢呢？你为什么要一定赢过林志玲呢？我没有要跟林志玲比较，真的吗？真的，因为我根本没有把她看在眼里啊。我相信你们两个一定有朝一日坐在一起，能够愉快聊天。没办法，摸不到。让我听到你的声音。凭良心说，我的歌声比较好，还是张惠妹？你们这个节目真的很有素质。可惜现场观众耳朵都聋了。我还是有良心在的，所以有硬要听我唱一首吗？没有人要听你唱。你干嘛？你真的要唱吗？先让我好好说话，等一下有机会再唱。等一下，我会再把它请出来啊。非常高兴今天小 S 能够到我们现场，你看看这个，欢迎大家来到《康熙来了》这个节目啊！我真不明白，我们两个来也就罢，为什么连制作人都来了？对啊，给大家介绍一下，就是说《康熙来了》2位主持人都在现场，然后那边康熙的制作人啊，这个 B two 先生在现场。B two 的名字特别可爱，按照中西方这个姓名颠倒过来啊，你在大陆应该直接就翻过来叫 To B 啊。另外经常上康熙的2位这个常年嘉宾也都颜值担当，都在现场，来跟大家打个招呼。今天跟陈木，哇！你知道吗？其实，哎呀，我在《奇葩说》这节目里一直是毒舌，但不知道为什么我坐在他旁边，我特别紧张。哎，特别，其实人家特别，因为你们知道吗？就是她在我心中是整个，就是两岸艺人界第2漂亮的女生。把话说清楚。仅次于林志玲，但是这一点呢，我也没有跟别人说过。哎，怎么走了？哎，那个，我车是在楼下的。对。好。哎呦，就不是，来，赔礼来了。对，赔礼。哎呀，这个不是我怎么不对，我怎么把实话说出来了？不是我。跑腿了。不是从哪儿开始啊？是壁咚，哎，好不容易来啊！这个我出卖色相千回万转，才把女神又重新请回到现场。我们大家给小 S 一阵掌声，好不好？哎，千万别介意，我真的不是那个意思。可是我刚刚没有感受到壁咚哎，你刚才那个叫压制，就是你是要逮捕我，你并不是在壁咚我。你以后跟我更熟了以后，你还会体会到其他各种各样的方法。慢慢来，别着急啊。他没有要跟你跟熟，没有。我录完就会火速的离开。哎，还好下一场是林志，算了，继续吧。还要走这个来临是吗？好，继续。不要一再有完没完？不要这样的，真的是。好，我们进入广告时间吧，好吗？小 S 给你介绍一下，我们那边做的我们冠名赞助商有范儿的顾问周邦威先生，感谢有范儿冠名赞助《奇葩说》。如果真的饥饿的话，可以用古力多燕麦牛奶，国际抗饿大品牌。谢谢古力多，谢谢。好，我觉得我的状态慢慢回来了，我准备开始跟小 S 进行一番诚挚的交流了。你跟你姐姐关系好吗？非常好。好到什么样呢？我人生中不管发生大事小事，心里高兴不高兴，我第一个会讲的人就是大 S。
把所有的东西都告诉他，所有的开心的事、不开心的事。他来那天，他坐在这儿，我就问他，我说如果你妹妹出轨，你会告诉别人吗？然后他说，他说我觉得那一定是工作需要，所以我就想问问你的工作性质是什么？没有，因为大家可能都会觉得小 S 在节目中好像很爱男人，难道不是吗？有些是我真的爱，可是有一些真的是那些男人逼我要演出很爱他们的样子。因为有些真的是帅哥的话，我就说，还蛮帅的，乳房练那么大，是不是希望我摸他一下？举例说明。像当时吴奇隆上我们节目的时候，我是发自内心的想抚摸他。因为那时候我就看了《步步惊心》就爱上他。然后后来很多观众都觉得小 S 就是爱摸男体，所以我上《康熙来了》我就是要让他摸。然后有些人就练很壮，然后眼神就射出说摸我摸我摸我，然后那眼神已经强烈到你就想说。好啦，可是那种就是我就是出于社交礼仪摸他一下。哇，你们这个礼貌真是周到啊！是靠摸来表达敬意的哈。有的部落是这样。请允许我表达我的敬意。错了，这个在我们开展这个严肃的辩论节目之前，我们要请我们今天参与辩论前面6位来介绍一下自己，让小 S 认识认识，好吗？从百邦尼开始，好吗？小 S 你好，我是非常非常喜欢你的邦尼，你好。谢谢。好，如如啊。Hello， 我是如如，就超爱你。刚刚在外面真的是有哭，看到你下车之后，对。哭什么？然后导致现在忘记论点。我不喜欢他在现场。什么事？因为他长得算是略有姿色，你们其他人都可以留着没关系。你这个对其他人好像很伤害耶。下一个要他讲社交的谈话很困难吧？对，如晶来那个，我是如晶。没有了。我是小 S。你尽力了，我知道。来，翻译S 好，我是樊野。你好。好温柔。紧张。这什么情况啊？你们跟我一块儿紧张，来，姜子牙。你都快尿出来了，你知道吗？你怎么了？这是？我也不知道紧张些什么。对呀。你的造型感觉像是一个狠角色啊，你有什么好狠角色？对啊，其实我对你也还好吧，我不知道为什么大家那么喜欢你。你也不需要这么没礼貌。对。你对我还好，那你心中真正喜欢的艺人有谁？好啦，是你啦，你就跟所有人说嘛。好了，自打你做吧，你是手足无措，扭扭捏捏。你干嘛？怎么？你看看人家胡天宇，来，天宇，示范一下。 S 姐好，我是天宇。你好。就我跟他们都不一样，他们都冲去窗子前面看你，我是因为没冲，那人太多挤不过去，我就没看，对吧？所以也不想看，是不是？哦，还是想看呢，就没挤进去。哎，你们怎么了？我坐下。好紧张。来，我不得不让2排的介绍一下了。来，马薇薇，介绍一下你自己。大家好，我是马薇，没有了。刚正不阿。范甜甜介绍一下自己。大家好，如果我是在台湾，没有小 S 什么事 ，OK？ 可惜你就不是在台湾，而且你可能过不去了。请原谅我母亲啊。我真的很瞧不起你们这些人。对呀，来，陈明，你作为一个知识分子，我知道。大 S 你好，各位导师好。我的错。小 S 女士你好，各位导师好，观众朋友好，我是一名安静的大学老师陈明，谢谢。来，我们现在开始，终于可以进入正常的辩论形态了。来，我们看一看，本场第一道题目。整容会帮你成为人生赢家吗？在今天这个社会，整容已经算不上什么新鲜事儿了。在韩国，人们把整容当做18岁的成人礼，而在中国，关于整容的实践也永远走在观念前面。有的人还在反对割双眼皮的时候，大便活人都已经普及了半壁河山。在这个看脸的时代，对丑的人来说，整容的恩德如同再造，胜比亲妈。给你1个月的时间，你也读不成林徽因，但同样的时间，你却能把自己整成范冰冰。
出名要趁早，如果你改变不了世界，那就为世界改变。毁了3观，再拆了5观，只要不影响功能，挪一挪位置，无伤大雅。纯天然如凤姐者，你敢要吗？有人则认为整容只能治标，不能治本，内容决定质量，用整容换来的爱情和事业，也必然是流于表面的。自信也是建立自卑之上的。本来错不在脸，你却欲加之罪，并且要忍受生理和心理的双重煎熬。2次加工的人生哲学背后是偷工减料的机会主义。人生的困境应当是正着脸去面对，而不是换张脸去面对。纯天然如凤姐者，没人敢要；整过容的凤姐也未必有人敢要。所以各位看官，你觉得整容会帮你成为人生赢家吗？对面是什么情况？对面好像也没怎么整过，反正也是没有整过的，是纯天然的。对，胡天宇就根本不可能整过吧？想整但不敢整了。思达应该是有微整过。听说对面3个都是纯天然美女，其实也就是女吧。纯天然吧，就美女可以不用放在里面。樊野刚刚跟我说，李如我要骑行你，我说啊，我们俩没有文化，在那站着要干什么？要不就帮你吧，帮你也不好搞。但是我觉得如果又太好搞，所以因为他最近说他怕被救。好，题目出来了，整容会帮你成为人生赢家。我们现场100位观众，红蓝键选择正方是会，反方是不会，请按键。整容会帮你成为人生赢家，我觉得这道题在我们今天这个现场真的是太贴切了，因为这个现场里面除了大兵之外，我不敢确定其他任何一个人是没有整过的。3、2、1，那么我们现场观众的比例目前是47比53，基本上势均力敌啊。我们要请我们现场3位导师来做出自己的选择。小 S 会选是什么？我选人少的，支持他们一下。哇！康永哥，你会选择什么？我的一贯立场就是 S 在哪里我就在哪里喽。我觉得今天康永哥也特别，就是他对你的那种呵护真的是。就是家人的那种，他就是一个文明人。你姐姐来那次，他对你姐姐那种感情是对亲戚的感情，但是他对你的感情是一种对亲人的感情。是，他很保护我。啊，真的好，那你们俩就一国的啊。我们俩一边。你们俩那个金姐，你自由意志选择，你觉得整容怎么了？就说一边了，叫自由意志啊？不是，金姐可以选择跟他们一边，我就站另外一边。不，金姐你自由意志。没有，我绝对是站那个不会的反方的，因为这很有说服力嘛。咱们在这一圈看看，包括马东，包括康永，包括所有人，我们谁是靠颜值整完上来的呀？对吧？那块有一个整完上来的，不坐到后排了吗？你看，敏感了。你刚刚比这边的时候，为什么独跳过小 S 啊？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整没整过，所以这个不能，对吧？我要保护一下我们的女神，对吧？女人何必为难女人呢？我们红蓝双方，他们2位其实是没有立场，完全是因为人少好辩才选择了这一边，所以别指望他们。我们应该从正方开始，因为正方现在处于劣势，对吗？正方谁是一辩？翻页哦。OK， 好。他整过的。该我。不，你大胆的对着镜头说，你说我没整过。我没整过，但是我要捍卫你整容的权利。为什么这么说？我们今天讨论这个问题，因为越来越多人愿意去整容，因为整容现在科技很普及，然后也很能够经济上承受得起。可是大家想去整容，为什么？为什么马东老师会去割眼袋？为什么？你有割眼袋？你有割眼袋？怎么不割完呢？我留一半解闷儿。想他的时候还可以揉一揉，是不是？你干嘛去割眼袋？有差吗？对你人生？不是，这有因为有眼袋而接不到工作吗？不是。
你看我现在这样正常，你没有见过我有眼袋的时候是什么样，那真的简直是人生因为的障碍。你的外形应该是有眼袋跟没眼袋都差不多吧？有差。有差吗？有差很多，对。我必须说有差。所以为什么会有人愿意去整容？我们想一想，其实很简单。我们每一个人每天都在非常努力的用各个方面去完善我们自己。我们如化妆，我去健身房，谁剪个头发，矫正牙齿，穿衣服穿得体面，都是为了美。因为我们知道这个的重要性，因为我们不得不接受这个事实。很多人说我们现在活在一个看脸的时代，其实你仔细想一想，我们其实人类有史以来一直活在一个看脸的时代。有一个成语叫红颜薄命，说红颜的人就薄命，可是颜不红的人就会长命百岁吗？红颜他早死了，人家说天妒红颜好可怜，被记住是因为他长得好看吗？可是难道长得不好看又早死的人不更可怜吗？你让不让人家活呀？你好悲情啊你！有需要搞成这样吗？还有比如说西施捂一下胸口，然后邻居就说哇女神好美，可是东施也捂下胸口，就被骂了几千年。他有错吗？他只是长得比西施差一点嘛。你又怎么差很多差很多，但是你怎么知道他心口不痛呢？谁管他？你看嘛，对不对？你在我这边。好，然后我再说一下我好了。我在这个舞台讲话，有的人会觉得我深情款款，娓娓道来。可是我其实又做对了什么呢？什么意思啊？他这样说我不要讲说他只是长得帅，大家就支持他。他刚刚语气就是说，只是因为帅他才晋级的。对，我也没办法，我就是长得帅。他是这个意思。就是会有人说，对啊，他就是长得一个好的皮囊，然后说话慢吞吞，你们就觉得好。所以我是一个外貌协会的直接受益者。我怎么可能有一个人来问我说他长得不太 OK， 他来问我说樊爷，我就应该去整容吗？我说不，你就这样，不要整容，做自己。你就是你，不一样的烟火，这样合理吗？我知道我一路占了外貌协会多少便宜，所以我为什么要得了便宜还卖乖？得了便宜就号召大家一起来占便宜啊！想美就美嘛，想整就整嘛，不要压抑你的天性嘛。我不会剥夺你整容的权利。是这样。OK。如今要七夕了，七夕他吗？我先来，如今。你刚才是告诉要跟着音乐的节奏吗？来。你刚才是告诉我们嘛，整容你不反对，那你怎么不整呢？因为我不用整啊。所以自然美可以成为赢家，但是你确定，如果你劝大兵哥整得跟你一样，他也可以像你一样吗？他如果真的能整得一样，再加上他的才华，他不是应该比我更厉害吗？所以有2个反野也是没有问题的。不可能整得一模一样啊，因为就算外貌一样了，性格又不一样。我在演艺圈看过很多长得一模一样的明星哦。是吗？医生没有请对。就是现在很流行整成一样的样子。不是流行，是错误，就是。那你们先聊一下。生气了吗？他们脾气都很差。对不起，怎么那么难相处的？来嘛，先弄清楚，我们大家我打个岔不行啊？你不了解他，时间长了，你了解他，你就知道他是不能打岔的。来，行。他在城市已经设定好了，你一打断他就要重来一整。对，所以我他现在处于重启状态，你开始吧。真的要重来哦。对。不如我们下一次再来。你不骑了？不骑了。不骑了。好，那你请坐吧。好，我想问一下，就是樊爷，你说你外表已经够好了，然后给你带来很多好处，可是没有因为你的外表而带来什么坏处？也有啊，像什么？骚扰你是吧？就是不是只要给你工作机会的人都想要吃你豆腐？不会啊，马老师没有。你会遇到同样问题吗？
你说一直被吃豆腐吗？对啊。刚刚就是你啊。我人生被骚扰最多次的就是今天呢。对对。就是在你这儿达成的。我就是想知道我是不是那个不一样的烟火。来吧，本方。整容其实就是为了让自己变好看嘛。那我今天想说一说好看能给一个人带来什么。我相信每个女生每天照镜子完之后，都会在心里感叹说：“天哪，老娘真是美爆了。”我也跟你们一样，我也有点自恋，所以今天大家姑且把我当做一个略有姿色的美女，我想谈谈我的感受，就是当你是美女，然后你又想成为人生赢家的时候，这个时候就会有很多目光自然而然地聚焦到你的身上，这是好事。但是坏事是什么？就是大家对你的期望值也会超级高的，他们会希望你的长相和你的内在是能够匹配的。如果有一点点不匹配，或者是你表现的有一点不好，大家就会对你越发的失望，甚至是越发的苛责。我想说说第一集《奇葩说》播出之后，因为第一奇葩说有我在看节目的时候突然弹出来一句话：李如如她竟然能晋级新奇葩的8强，她应该是有黑幕吧？我看她的长相，她应该是被潜了，而且还会有人说马东应该是她的干爹吧？对，这应该是真的吧？是亲爹。所以我想说，可能是因为我长得还不错，你会觉得马东是我的干爹。那如果我长得不好看的话，你可能会觉得我是他的干妈。你可能会觉得我是他的干妈。这谁呢？大家好，如果我是在台湾，没有小 S 什么事 ，OK？ 请原谅我母亲啊，这个。好，我继续说。所以你发现没有，观众？所以上一届有你的干妈，这一届有你的干女儿啊。所以就是你应该管她叫奶奶，知道吗？奶奶。我们真是3代同堂在这儿啊。你们到底有没有在好好做节目？然后我就做了一个错误的决定，就是去看了一下我的微博评论，然后我就决定把我的微博给卸载了。对，因为确实还蛮多人骂我的。但是我记得有网友说的让我比较记忆深刻的一句话，就是在你发言之前，有几个镜头给到你的时候，觉得你长得还挺好看的，很期待你站起来会说的怎么样。结果你站起来，你的表现我觉得弱爆了，我真的对你失望透顶。然后我就想回他，你说的对，是这样子的，是我可能用我的长相把你的期望值拉得这么高，但是我的表现又让你觉得摔到了谷底，是人都会疼的，肯定都会觉得失望的。所以如果你想通过整容之后获得长相，帮你成为人生赢家的话，那你会死得更惨。你自己想想看，你能不能承受住这个压力？你能不能够承受住把你的优点无限放大的同时，把你的缺点再无限放大？好，谢谢。好，李如如，我荣幸的通知你，你被骑了啊！骑你的是姜思达。来吧。你说，因为你长得好看，所以大家对你有期待，于是你没法达到这个期待，你好难过，对不对？是。长得丑的人，大家对他都没有期待，他难不难过？但是如果长得丑的人，他的表现不尽如人意的话，大家不会去苛责他。他就是 nobody， 对不对？所以今天我们通过评价才能提升自我。今天你没有达到你那个评价，没有让大家评价你很好，这个时候是要毁容，还是要自己变得更好？我会让自己变得更好，但是我不保证我的努力能不能让我自己变得更好。所以我们可以发现，今天你长得很好看，大家对你的期待高。我们这时候的动作是什么？是让自己变丑吗？不是，我们这时候动作是让其他的能力也上来，对不对？可是整容之后，你不保证你的面相不会比以前更丑啊，可能会整容失败啊。所以今天你们的意思是大家整丑了不好，所以我们整美了是好的，对不对？如如，你告诉我，我们人生过程当中什么能让你成为人生赢家？我觉得是一个人的努力、心态的调整，还有他的积累。努力失败了怎么办？努力失败的话，就做一个普通人呐。这个世界上很多普通人。好，如如告诉我们，今天能成为赢家，只有3个字，叫天注定。谢谢各位。节目真正的开始了吧，对不对？好，mini talk 进行到这里，让我们开始。
啊，正方，哎呦，姜思达，你今天你是我们的这个理性担当，你到目前为止表现特别杰出，你开始吧。还有更杰出的。在第1季的时候，我告诉大家，这不是一个看脸的世界啊！你可以一天整成范冰冰，你不能一天读成林徽因。但是我现在长大了，我明白了一些全新的道理。这你都敢说呀？来，我们知道有一个国家，它叫做韩国，是整容大国。我们在网上经常会嘲笑韩国人，他们美得千篇一律。但是我们不知道的是，韩国人也嘲笑中国人丑得千奇百怪，对不对？又说到韩国，我们都知道身边有很多的小女孩，她们很喜欢韩国的欧巴，非常的帅。但这些小姑娘也知道，其实她们喜欢的欧巴，也许在脸上动过所谓的手脚，但是完全不影响她们对这些欧巴的喜欢，对不对？完全不影响哦。但是她们会怎么样厌恶整容呢？从小一起长大的女生，我的闺蜜，从小一起丑到大的，结果同学聚会的时候，她整容，她变美，这个时候我超讨厌，对不对？整容不是问题。问题就出现在哪里？问题出现在整容背后包裹的其他没有整的人的嫉妒心。哎呦，这个东西怎么一直掉啊？那我就一直捂着。我们都知道一个非常简单的道理，你可以拿下来呀，要不要拿？我们都知道一个道理，很漂亮啊。嫉妒心是怎么来的？哎，我们会嫉妒马东有钱吗？不是，马东有钱，你怎么知道的？我们会嫉妒他吗？不太会，因为他一直以来都比我们有钱。我们会嫉妒什么样有钱的人？从小大家一起穷到大的，结果他突然爆发了，我们这时候就跟他讲道理。哎呀，钱能买来快乐吗？是不是？钱能买来家庭的和睦吗？其实可以呀，对不对？还有，我们什么时候会嫉妒小 S 漂亮？小 S 一直都那么漂亮，我们嫉妒她漂亮吗？不。当高晓松有一天通过整容的时候，变得比我们的漂亮了，我们就要说这是文化人的道德沦陷，对不对？所以今天啊，唯一的变量就是这些的心态嘛。我们再来分析，如果今天心态非常的合理，我也会站在对方那边。这个该嫉妒，就像你考试打小抄作弊这个事情是该被抨击的。但整容这件事该被抨击吗？我就想问他一个很简单的道理，比如说樊野天生丽质，骨子里基因就是好 ，DNA 就是让她漂亮。我通过整容和她一样漂亮，为什么她的 DNA 就要比我的科技更高贵？大家明白吗？为什么你生下来的美就要比其他人整得来的美更足够自信呢？有资格自信呢？很奇怪，生得好看就有资格，我整的就没资格了。今天我丑，我被歧视。我想改变我被歧视的现状，我去整容，结果我不敢告诉别人，因为我整容这件事反而还会继续被歧视。这个世界的恶意怎么这么多？哇！我也不是说今天大家骂其他人整容啊是整容怪啊什么也好，我也不苛责大家这些。每个人的心中都有一点小小的阴暗面啦，是啦，有的时候你骂别人爽一爽也就算了，但这绝对不能成为我们今天认为整容不能使你成为人生赢家的理由。哇，你们两个真是选对了地方，这几乎已经可以不用那什么，现在就是金姐压力大。没有，他刚才说的是跑题了，他只是想整容的心态，什么嫉妒心跟赢家没什么关系，最后套了一句赢家。对，没有歧视整容，就说我们谈的是你说什么赢家？赢家一点都不歧视整容，没歧视整容的。对啊，没有人自我歧视的。对啊。我们一会儿聊，一会儿聊，好，一会儿再聊。不是，少奶奶又发脾气了。我觉得刚姜思达特别精彩，就是他揭示了一个现象，就是对整容那种敌意来自于嫉妒别人比自己长得漂亮。你觉得呢？因为我从小都美，我感受不到啊。你是吗？对，不是我就是你别急哈，我知道你是女王，你脾气大，但是我就说咱们真诚的交流一下，就是在台湾的演艺圈里边，女生你觉得谁长得漂亮？讲真的，我眼睛看得到的女性并不是很多。我知道。可是被我看进去，然后又让我觉得她是漂亮的话，我觉得应该是大 S 跟范晓萱。
因为大 S 是没办法，我们就是我不能不说她嘛。然后因为我真的是有看到她，因为长期就是你知道生活在一起，也不可能不看到。对。可是范晓萱是我觉得她是很有自己的风格。我觉得有风格比长得美不美更重要。有些人很美，可是她站在舞台上，你就是也不会想要多看她几眼。可是当范晓萱一走上舞台，拿起麦克风的时候，你的眼睛就没办法离开她。那就是个人风格建立起来。这也是魅力嘛。魅力，舞台魅力。闲聊，因为我们是同一边的啦，所以我只是聊一下，就是思达也是从小就漂亮的吗？胖过，很胖过。胖过。可是你的脸有 do something 吗？我第一季的时候告诉大家双眼皮是割的。是缝的。开了。缝的。开了。他以前是八眼皮吧？那是缝到一块变成双的。所以你还是尝试过外表不好的时候被人家忽视的那种感觉，会被嘲笑的，很难过，所以他们还是有说服力，他们不是从小漂亮到大的。你还说就是闲聊，你分分钟都站在这边立场上，把这边的人往死里弄，你还闲聊？来，这边下一位是谁啊？来，百邦尼。因为我颜值长成这样嘛，就是我只能多读书，然后选择了一个对颜值不挑剔的职业，就是写作嘛。但是后来我就发现，我选择这个职业以后，又出现一个新兴的职业，叫什么呢？叫美女作家。我也想变美啊，谁不想变美啊？但是对整容我是会有点抗拒的。就像刚开始场的观众，还是蛮多人站在我们这边，第一反应你在抗拒什么呢？因为我心里有个声音会跟我说，好像不能尝试嘛。那这个声音是什么呢？我就试着分析一下哈。其实有钱当然是一件好事，但是一夜暴富一定是一件好事吗？我们听说太多的例子，人中了6合彩以后几年之后家破人亡。然后有名当然也是一件好事，但是一夜爆红真的是一件好事吗？演艺圈太多一夜爆红最后就一蹶不振的年轻人嘛。那长得漂亮是一件好事，但一夜爆美真的是一件好事吗？其实不一定啊。当一个巨大的礼物以巨快的速度砸向你的时候，你确定自己真的 hold 得住吗？所以我就会问我自己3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我 hold 得住别人吗？因为一个有钱的，你突然变有钱的人，你身边会突然多出很多亲戚朋友想来蹭你的钱；突然变有名的人，会有很多人想蹭你的名嘛。然后你一个突然变美的人，也会有人想去蹭你的美。面对突然变化的人际关系和这种人性的翻转，我真的 hold 得住吗？第二点，我会问我自己，我 hold 得住我自己吗？因为我们大家为什么对暴发户有一种不太好的印象，是因为他有了钱，自尊心膨胀了以后，冲动性消费嘛。一个突然变美的人，会不会也会对自己的美貌有一种冲动性消费呢？因为我从来都没有过啊，我终于有了那种心情，那种狂喜。你会不会揽了太多不该属于你的机会？你可能就招惹了太多不该属于你的桃花，因为你从来都没有过。我对自己就没有这样的把握，因为我知道除了诱惑，人什么都可以抵抗。在一开始啊，很少有人决定我就要把整张脸都要整掉的，一点一点来的。开始他可能割了一个双眼皮，然后顺便就割了个眼袋，然后这个时候就发现鼻子不匹配了，然后呢就是嘴巴和下巴。当你有这样完美的脸的时候，就我的胸部好像有点不够完美，都是这样开始的。所以有一种病叫什么？叫整容依赖症啊。他整容上瘾，依赖整容给他带来这种快感，最后成了一种病嘛。但是一开始他去整容人，他会觉得我会得病吗？我会是成为那个整容依赖症的人？不会啊，每个人都觉得我是幸运儿，我能操控我自己啊。但是人性我是稍微有点悲观的啊。然后我还想问第3个问题，就是我能够 hold 得住时间吗？自然美最可怕的代价后果是什么？就是消逝，它那个美容会慢慢的消逝。但整容美最可怕的是什么呢？是坍塌。一个从来没有美过的人，面对美容要消逝的时候，他可能没有那么恐慌，因为他也没有丑过。但是一个曾经丑过的人，他知道那是什么滋味。我有一个非常好的朋友，是个姐们儿，谢谢。因为我就亲眼目睹她整过容之后，就把有限的生命投入到了无限的灾后重建工作中。3个月一小整，5个月一大整，每逢要去上一个戏的时候，消失2个礼拜啊。就好像一个人打一个游戏，我开了1个卦，为了补这个卦，我开了8个卦。姐们儿，您是在练八卦掌吗？我是非常佩服你了，就自己开的卦，我跪着也要打完的这种精神。但我更心疼他内心的一种恐慌，那种要被打回原形的那种恐慌和焦虑。当你有这种心态的时候，我不知道你能不能成为人生赢家，我想可能你连玩家都不算了吧。哟。
所以我重新来说我们这帮的观点，就是我们从来没有反对过整容的权利，我们只是告诉你，反对这种将整容当成人生赢家最重要的筹码这种心态嘛。这种心态的背后就是说，我不幸福，我不顺利，我不成功，仅仅是因为我长得不够好看，仅仅是因为我还没有去整容。我觉得这种心态就已经不可能是一个赢家了，这绝对不是一个赢家的心态。赢家心态是什么？不是说我添上这一坨我就一定可以，而是说少了这一坨，老娘照样牛。谢谢大家。说得好，好。顺便把红乐弹清一清。对，你有体会到辩论的乐趣？有，我觉得他讲的很立场很明确。小 S，你可以改过来的啊！如果你观点偏过来，你可以放弃康永。我刚刚被他感动到了，他讲的很好。虽然我们目前虽然目前 S 跟我都还是站在这一边的，对，可是因为他有一个，确定他是还在这边吗？他还在这边，可是说不定他等下会改，那他改去哪儿我就去哪儿，这没有关系。这边是最后一位是谁？胡天宇。对。先讲一个小故事。丑小鸭的故事大家可能都听过，有一只鸭子超丑，它兄弟姐妹都嫌弃它，追的所有的母鸭都觉得它是变态，它丑到连他爸都觉得这可能是隔壁老王生的种，不是我的。OK， 但这个时候等一下，我们如果把这个故事的结局拿掉，丑小鸭没有变成天鹅，丑小鸭它一直丑，一直丑，一直丑，从丑小鸭变成了丑大鸭，变成了丑老鸭，然后就没有然后了。你会觉得这个故事是一个适合讲给小朋友听的睡前故事吗？很真实啊，我觉得真实啊，这是人生啊。我觉得你恨会不会太早？会不会太早就要接触到这些东西？那世界上只有一个人会怎么样呢？世界上只有一个人会这样子给小孩讲故事，就是麦兜他妈妈。从前有只小鸭子，它很丑，后来它死了，擦拭嘴。OK， 一个漂亮的人，大家下意识会想要接近，我会有比大家更好的人缘。如果我每天看自己顺眼了，那我对于自己其实会更自信。美对于大家来说很重要，这点大家都知道。而这时候我们苛责整容什么呢？我们无非是觉得你是加工过的美。那这时候我就很奇怪，我们今天上场的时候会做造型，思达他那个面具也不是天生就长他脸上，你以为那是胎记呀？樊野的6块腹肌，他也不是贴出娘胎就有的呀，他也是自己在健身房加蛋白粉练出来，这也是一种加工啊。为什么都是加工的时候，我们反而会觉得只有整容特别不能接受？这时候邦尼说了，因为整容跟其他东西不一样，整容的程度太深。可是老实说，有东西比整容整得更彻底是什么？美图秀秀，自拍发上网。我们希望那些素未谋面的微博上面的陌生人觉得那就是最真实的我。可是那个我是什么样子的？下巴劈得跟锥子一样尖，眼睛放得跟车灯一样大。老实说，就算是整形，整不出这个效果。我下巴就算削，再怎么削，没有办法可能削尖削成这样。可是这样子大程度的改变自己的外貌，去误导别人，为什么我们又不会觉得有问题呢？最后一个观点啦，等我说完，就是我要说一点整容的好处。整容的好处是什么？是真诚。什么意思？对，是真诚。我今天开完了眼角，眼睛变大，那就是真的大。可是如果今天是戴着美瞳放大了眼睛的话，我哭完一场之后还要满地去找，不知道掉到哪里去了。马东老师如果今天不是割，他是化妆遮掉了他的眼袋的话，他一会感动哭一下，眼袋又出来了。可是割掉的眼袋没了就是没了。咱们整个这个话题就讨论到这儿吧，这个换一个题好不好？这个那不说你了，我很快就完了，我说完。OK， 所以整容这件东西，说实话，跟其他的所有的让自己变美的手段一样。没有什么可以苛责，也并没有什么特别伤风败俗的地方，只不过其他的手段追求的是一时一刻的美，而整容的美可以维持的长久一点，就这么简单。我方不是要鼓励大家都是整容，我方只是想说，变美真的是可以有帮助的，而我们没有必要去苛责那些想要变美的人，就这么简单。有。回到初始态，来吧。来了，不打断你。其实天宇讲了这么多，也没有讲到很对。因为我放这边潇潇，我要代表潇潇再讲了一次，我们从来没有苛责任何整容的人，你可以随便去整。
我们也不会取笑任何整容的人，因为我们也不觉得整容有什么问题。但今天的题目是什么？整容能不能让你成为人生的赢家？你今天只是告诉我整容的好处，跟整容没有大家想象中那么坏，但是跟人生的赢家之间的关系呢？我整了过后，是不是都是人生赢家？如果是的话，也太简单了吧！韩国应该有最多人生的赢家，谁的家不是人生赢家？对不对？每一个人去找个整容医生，割个双眼皮。还有什么样什么手术？隆个鼻，隆个鼻。隆起，你别让潇潇跟你说他隆胸，垫鼻子隆胸啊，垫鼻子隆胸就成为人生赢家。哎，你垫鼻子隆胸，别在脸上比划啊。大概就是这样了，就可以成为人生赢家吗？不是。所以我们今天讲的是，不要误以为一变美就是人生赢家，也不要误以为你不能成为人生赢家，是因为你还没有整容。大家就是有这样的误解。告诉你们，如果要成为人生的赢家，需要什么？特色。什么叫特色？你想一下，我们这奇葩说录从第1季到第2季，我们有多少女神来过？有哪一个是不美的？每一个都美。但是如果大家排完一排站在前面，其实大家都是一样的美而已。但如果高晓松老师在中间，就很特别啊！每个人就一眼就看到高晓松老师，脸特别大嘛。这就是特色，这跟吃东西的道理是一样的。有人特别不喜欢吃大蒜，但是有人特别喜欢吃大蒜。麻辣锅特辣，有人特别喜欢吃，有人特别不喜欢吃。什么东西是大家没有特别不喜欢，也没有特别喜欢的？白饭哦，白饭是最一般的嘛，它没有特色，结果就没有人特别喜欢他们。你看潇潇，他有特色，所以有人特别喜欢他，当然有人特骂他。谁？谁特别讨厌我？我，甜甜姐。我的爱人再见。Goodbye my love， 甜甜姐也是一样，她特色有，所以有特别喜欢她、特别讨厌她的人。但是你看艾丽，喂，不要吧！艾丽我们没有特别喜欢她，但我们也没有特别讨厌她，因为她不够特别。所以我们说整形是什么？整形就是眼睛小就变大眼睛，脸圆就瘦脸，鼻子低就垫高，就是说有一个规则在那里，大家就变成千篇一律的美。这就是跟食物加的调味料、食物的味道全部一样，是一样道理的。这时候你就少了特色，你就没有办法成为人生的赢家。所以说，当你是麻辣锅的时候，不要企图把自己变甜。当你是西瓜的时候，不要把自己企图变苦，因为你怎么可能赢得过那个领域里面原本就好的人？所以，当我们自己有自己的特色的时候，不要抹掉自己的特色，保留或强化自己的特色，在这个胖的路上、讲食物的路上强化自己，好过去跟女神抢饭碗。这个才是成为人生赢家的道理。最后，我重申一次，我们是不歧视整容的人的。谢谢。这个时候就是康永哥你们该发挥作用的时候了。你看现在就你，我们现在是输了吗？我们现在只有18票。就刚刚那个思达讲完之后，曾经我们有一段好时光到了80票去，然后现在退回来掉到18票。小 S 这18票完全是因为你。所以我现在是在18票这边吗？现在18票，你可以过这边来啊。那我现在就是决定我到80票那边。没问题。好的。我跟你们讲，大家要对于今天难得光临的女神小 S 表示一番心意啊，所以不要让小 S 搬家，客人怎么可以让他搬家，对不对？我今天难得来，他难得来，所以 S 在哪边，我们就好好的迎接 S 啦。哇，不要了。还可以再按它，再按它，再按它。我还没做
就快点按它。来，还有5个，还有，我还在这边，这边到这边了。好了，我老娘累哇，了。剩下这4个人，劳驾起立，我向你致以崇高的敬意。到目前为止，这是把《奇葩说》带到最康熙的一期节目。不过我真的很高兴，现在大家渐渐恢复理智，所以要又回来。来吧，我们请大家回到刚才自己对自己那个立场，还记得吗？不记得了是吧？来，就当今天没变过，重新开始。好，那就该正方了。正方是哎，女神。咱们说句实在话，的确，在《奇葩说》的舞台上，美女和直男是一群受歧视的群体，他们在网上和现场挨骂也比较多。但是，请问他们挨骂到底是因为自己太美了或太直了，还是才华不够呢？艾琳可以去死了，真的啊！你们要说面相不好，谁有我马文面相不好？上来没有观众缘，一开始的时候骂声一片，都说哇超凶，范甜甜的称号更好，泼妇。我们两个曾经是第一季泼妇界的 twins， 你们知道吗？第一季泼妇界的 twins， 你们知道吗？即使有天開個唱，誰又要唱？他不可到現場。所以懂吗？一个人是不会因为他太美貌而损失什么的，而是因为他的才华太不够才会损失什么的。OK， 好，紧接着第2点讲才华，那就到邦尼了。邦尼还讲了一个非常有趣的点呢，说我们混作家圈已经超辛苦了，你们居然出现一种名词叫美女作家啊！呸！你们美女凭什么来混我们作家圈？我代表广大美女问一句，当然虽然我也不是很配，你们也知道有一种美女叫知性美女，她们就是长得五官不好看的女生嘛，对不对？你这帮读了点书、长得又不好看的女生，凭什么混我们美女圈？就因为你知性啊！啊呸！明白吗？请知识分子界不要对我们无知浅薄界有一种天然的歧视。你们的知识是后天努力读书得来的，你们不是老子生下来之后一手指天一手指地，天上地下唯我独尊，衔知识而生的。你们都不是，你们都是普通人一个。所有的知识是不是都是后天努力学来的 ？OK， 那我记得按键了，别被我迷住。好。那你们想，我天生长得不好看，我通过后天努力去整容，花我自己的钱，挨我自己的痛，还承担我自己整容失败的风险。那我这种努力为什么不能像你们读书人一样受到肯定呢？紧接着第3点，如丁说你整容的过程中会失去你的特色，我就奇了怪了，我整容整的是脸又不是脑，怎么会失去自己的特色？难道高晓松长得像吴彦祖之后他会变蠢吗？如果高晓松真能长成像吴彦祖一样的话，他一发自拍，大家就不会说小松老师我要报警了，所有人都会说小松叔叔我不是报警，我要报警你。Yes。我们是现场的话筒质量不够好吗？你喊什么呀？我聋。哎呦，少奶奶来了！来！如果按照对面的观点成立的话，我们应该鼓励大家全民整容，甚至我觉得整容应该加入我们的医疗保险，因为整容相对于其他成为人生赢家的途径，它更简单、更快捷，甚至更光明磊落。你们懂吗？我整容不是为了有一天可以在一个叫《奇葩说》的节目上被人家贴上蛇精男的标签。你们有没有想过，我整容可能仅仅是因为我觉得自己眼睛不够大，脸不够小而已。所以对面的人说
在网上有人骂你是整容怪的时候，我告诉你，对我不会有丝毫的影响。当网上有人说潇潇你的眼睛可以夹死苍蝇，你的下巴可以戳穿地球，潇潇你还我爷爷的时候，有请，快还我爷爷，快还我爷爷！可以，可以，对我造不成丝毫的影响。你知道为什么吗，思达？很简单，就是因为我整容，我不是为了去愉悦别人，我不是为了去讨好别人，我是为了让自己高兴。所以别人对我的看法 ，I don't care。好，我们再来说，当一个人整了容之后，大家真的会觉得他好看吗？我告诉你，这个世界上就没有大众审美这样的东西。整完了之后，有人会说你好看了，有人会说你假，还有人会说我觉得你没整以前比较好看，你懂吗？你们知道我的长相有多么的，就是受到多少的非议？我告诉你，有人说潇潇你长得妖，我觉得你适合演《花千骨》里的杀阡陌。数着一圈圈年轮，我认真将心事都封存。同样，也有人跟我说，潇潇，我觉得你的脸够长，长得像著名节目主持人李咏，所以你无法达到别人眼中那个美的自己。然后思达又说，哎，整完容之后，我们可以变得更自信。你不会变得更自信，就像刚才邦尼说的那样，当你的鼻子高了，你会觉得眼睛不够大；当你的脸小了，你觉得你下巴不够尖。大家想一下，当你一直觉得自己脸上少一点点东西的时候，当你需要用玻尿酸去填充你的自信的时候，你比以往更加自卑。好，所以在这里我要告诉大家，我从来不会劝别人去整容，但是当我的朋友告诉我他想整容的时候，我会支持他。你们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觉得他选择去做自己眼中那个最美好的自己。所以我今天要告诉大家，一个人整容的目的不是为了成为人生赢家，也不是为了让自己变得更自信，仅仅是愉悦自己。什么叫做真正的自信？蛇精有很多，但潇潇只有一个。谢谢。这边还有人说话吗？姜思达。对面一直把人生赢家这4个字的定义上纲上线。我们想一下，这个世界上存不存在绝对的众人眼中的人生赢家？按理来讲，一个都没有。只要是个人，就能挑出他的毛病。人生赢家怎么回事？就像潇潇说的，我就为了自己愉悦一点。从小到大，我在外貌上就因为这么鼻子一个地方受到的苦，我不想再被人骂我是猪鼻子了。我作为一个小姑娘，我就想把我的鼻尖弄得小小的精致一点，和其他的小姑娘一样。错在哪里呀？当我摘了纱布，看到镜子里全新的自己，新的鼻尖的时候，我觉得我就是人生赢家了呀。对，怎么了嘛？动之以情啊，没有怎么了嘛？所以，整容可以让我们千篇一律，整容让我们失去特色。这个错在整容吗？不，这个错在审美。挑好的医生，找好的脸型，适合自己的穿衣打扮，适合自己的举止作风，这靠的是审美，所以不应该整脸，你们应该整的是脑子。谢谢。邦尼。刚才就是思达说了一个观点，就是说我整容美了，我觉得我自己是人生赢家，我感觉好，我就是人生赢家嘛。那其实你连整容都不用啊，你喝一瓶小二锅头，晕乎乎的，看自己挺美的，你也是人生赢家呀。真是，这个观点是错的。是，因为为什么呢？人生赢家是我很不喜欢的一个概念，因为它是个非常世俗的概念，就意味着什么？因为人生赢家不是你自己的感觉，是别人对你的一个评判。赵薇今年40岁，可以说我人生赢家，因为她事业成功，家庭幸福。25岁的杨幂恐怕无法这么说，因为她太年轻。人生赢家是一个一生一个整体的概念，也是一个全面的概念。你不能因为一点点就说啊，我觉得我是人生赢家。对不起，人生赢家是别人对你的一个综合的判断。谢谢。我先打一个岔，就是呢，我现在放小 S 自由，等一下就自由的听凭他今天受到双方辩友的影响，他在做抉择。那我会守在我们这边。那我们先问小 S 吧，就是选手这么辩论下来之后，
我本来在我的世界中觉得最会说话的人是蔡康永，可是我今天来上完这个节目之后，发现你也还好吗？干嘛了？壁咚啊！马东要壁咚我吗？你怎么不追他？累了是不是？腿被打断了刚才。结果发现什么？我发现会说话跟有想法的人真的非常的多，而且他们这么年轻。就是即使是我一开始有想法，可是真的会被人家说服。然后，因为我觉得这边吃亏的地方是，他们讲了很多，可是他们最后的论点会让我觉得他们只是觉得你要整形，我不反对，也不可怕，就是做你自己。是我今天听到的比较多是这个，对。可是这边让我听到很多，就是整不整形对他们的人生不会有影响。嗯哼。就是整了或没整，他们如果坚持要做自己，或者要做一件对的事情，他们就是可以照那个道路去走。可是这边只是在讲说，我不反对你整形而已。意思就是说，这边的人讲的话没有跳出你原来认知的范围，可是这边供应了很多你觉得很惊喜或者新鲜的。他们讲完话之后，我又忍不住想说 Bravo。可是这边我就想说，没错啊，我们今天就是没有反对别人整形啊，整形没有错。所以纯粹以作战能力的话，你认为这边比较有拉到票，对不对？我有被他们感动到。所以你可以换一边啦。我要换他们这边。哦 ，OK， 你们争取到他了。欢迎。其实理由都不用说，小 S 只要选择立场就 OK 了，他高兴就好了。好。那个金姐，你好，我来说一下啊。站在一个中国人的角度上来讲，中国人特别讲风水，就一个人的风水在脸上。我讲个小小的例子，我曾经有个姐妹儿，长得很好看，眼睛也不小。脸型很好看，很漂亮。那个时候她桃花运，男人特别多，职场又好，家庭幸福都好。但是她突然觉得不够了，不知道哪根筋抽了，做了一下，把鼻子做的尖尖的，跟我们那个男神 Michael Jackson 一样了，特别薄，完脸削的尖尖的。后来呢，从此之后真是再没有男朋友了，职业也不做，就整个生活全乱了。后来有一天问我，他说的星儿，为什么我比原来更有立体感了，更漂亮，我的运气怎么不好了呢？我就把她拽到镜子面前，我说姐妹儿，你看那个脸多寡呀，运气福气扑面而来，但面对刀片就破过去了。中国人女人讲的是脸要饱满丰满，我运气福气啪糊住了，像面膜一样滋润着你，反而像花你破过去了。我说赵本山这么出名的，你想他那脸是瓦过来的，那得盛多少东西？但是很多人曾经说过，你金星就是为了变性，为了成名才变性的。我说，有人也曾经说了啊，他可能就是个同志，他为了得到更多的男人，他才为了变性。我说，因为这个世界上没有一个男人值得我去为他做变性，我是为了我自己内外统一。但是如果我们有小的时候积累，全中国男的舞蹈演第1名，我的人生积累，我能做到这儿，我凭什么呀？所以我觉得这就很简单易懂，所以大家都知道，最后使你成为人生赢家的是你的积累，是你的修养，是你的个性与众不同。好了，完事了。谢谢金姐，金姐其实自己选择了一个很勇敢的一个立场。蔡团长，我在讲的事情是，请大家看清楚，今天我们辩论的题目是整容能不能够帮助你成为人生赢家？他已经排除掉了我们讨论的一大批人，就是那些根本不在乎人生输赢的人，不在我们今天讨论的范围。那些人想要人生快乐幸福的人，不在我们讨论的范围。想要成为人生赢家的人，是把人生当成是战场的人。他们在打仗，他们打仗靠什么？他们打仗靠武器啊！所以你现在要把他武器从他手里抽掉，说我不让你用这些武器，你就自己想办法赢吧。你们刚才讲的大部分论点都是在讲说，人生会不会变得更好？整形不会使人生变得更好，可是整形有没有办法帮助你成为人生赢家？我认为它是重要的武器之一啊。所以我方的论点只不过是说，这个人想打仗，多一个武器好不好？我说好，给你这个武器，就这么简单而已。所以请不要跳脱
所以，请不要跳脱我们讨论的范围，去把一般人全部抓到我们这趟浑水里面来说，你要不要整形？他们根本没有在乎成为赢家嘛。所以我为什么同意说，如果你整形，你就有机会成为人生赢家，他就会帮助你成为人生赢家。因为把人生当成是输赢的战场的人，他们就是有战斗意志的人，他们就是要武器的人。他们要武器，你给他一个整形当武器，你给他一个谄媚当武器，会拍马屁也是武器，然后有上进心也是武器，都是武器。然后你不能够否认，你给他这些武器，他赢的机会比较大。到了他80岁的时候，他回顾人生，他有没有赢？我们不知道，我们不知道他的赢的标准是什么，是月入10万块钱，还是娶到了如花似玉的太太，我们都不知道。我们只知道这个人想赢，然后他认为所有的武器他都要用上。所以今天这个题目从这个方面来判断，给他武器，让他整形，因为他想赢，这是我的论点。你现在还有权利再跳回去。你觉得康永哥说的有道理吗？我觉得他说的有道理，可是因为我常常听他说话。为什么一定放到网上，大家网友一起去指责这个人的行为？难道我们有错吗？那么面对丑闻，如果没有万人站出来的话，那么制造丑闻的人他就不会得到应有的教训，丑闻就会越来越多。以至于多到什么程度？多到大家觉得丑闻不是丑闻的时候，那天社会会变成什么样？我们不敢想象。在我们东北啊，有一句俗话叫"能动手尽量别吵吵"。你说你都犯错了啊，你都犯错了，你都出丑闻了，我觉得我说你都没有任何意义，我想打你，但是呢，我打你那是违法的，那让我说两句不行吗？啊，如果我不去说他，就会给一些人在准备做坏事的时候有机可乘，甚至他是什么？甚至他是更加的狂妄。如果大家伙一起出来指责他这件事做的不对，那么以后他在做坏事之前，是不是心里得合计合计？所以我们的这个虐，并不是想让这些制造丑闻的人给他一些什么惩罚，而是给未来犯错者的一种震慑。所以对于制造丑闻的人，我们的态度就是必须虐，而且虐得他痛不欲生，最后好让他重新做人。谢谢。回到旗鼓相当的阶段了。大家好，我是丑闻。我今天要告诉大家一个什么样的事实，就是说自从有网络之后，这个社会变得很可怕。当我参加完《奇葩说》之后，我的生活发生了一些转变。我没参加节目之前，我一个人在一个安静的角落里，我低调的瞅着。我参加完节目之后，有很多人把我拉出来，逼我在太阳底下瞅得很高调。曾经的我去搜微博，潇潇整容，潇潇同性恋，最近多了一条潇潇周思成。我想要告诉大家的是，刚才他说虐，但是你要虐我多久？因为现在一旦出现了网络这种东西，这种东西是永远不会被抹去的。我脸上的玻尿酸都已经消失了，还有人一直在提我整容的事情。所以，而且你觉得这是丑闻吗？有一种丑闻叫别人觉得你丑，你知道吗？我整容，我花的我自己的钱，我做的我自己的脸，我没有得罪任何人。但是这个时候就是有人出来告诉你，你是蛇精男，你整容是为了上位，等等等等。刚才大兵说我们虐他是为了教育他，其实不是。真正的万人虐是这一帮子人用暴力和愤怒凝聚起一股让你下跪的力量。他们不是为了和你和平谈判，他们也不是为了和你有一个理性的交谈，他们更不是为了引你向善，他们是逼你下跪，你们懂吗？这个时候你的态度必须诚恳，你最好流一点眼泪，还不一定博取到他们的同情，因为不知道过了多久，你的丑闻又会被再一次的翻出来，这是一个时间性的问题。所以你刚才说是引人向善，是帮助人改正，我告诉你，很有可能你直接把那个人推入地狱。然后我还要告诉大家一个我曾经的一个故事，我曾经当过那1/1000，
去虐过一个我同寝室的室友。他其实有一点小问题，就是手脚不太干净，小到洗衣粉，大到手机笔记本，可能什么都要去拿一点，什么都要去碰一下。直到有一天东窗事发，这个时候全班会不自觉地一起孤立他，然后所有人不会跟他讲话。那个时候我们突然都觉得自己站在一个道德的制高点上，那个时候我们觉得自己无比的纯洁，我们像白莲花一样的存在。直到突然有一天，就是我们大学快毕业的那一天，然后我们的班主任找到我们这一群所有的人，然后告诉我们，当然他不在，就说你们会不会觉得都2年了，你们有一点点过分。那个时候我们会突然觉得自己无比的卑微，我们总觉得我们抱膀子，我们很正义，然后我们去指责一个曾经犯过错的人，他是否悔改其实真的不重要。但是当下我的感觉是觉得自己很贱，你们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对这个人的恨，阻止我变成一个更好的人。因为当我们去虐一个人的时候，我们把自己的身份和段位也给放低了。所以不是我不想虐他，因为当我讨厌他的时候，已经失去了我跟他做朋友的缘分和可能，但我不想因为恨而阻止我成为一个更好的人。其实说一个很终极的观点，为什么我和甜甜一定要选择坐在这边，就是因为我觉得有一个同理心，就是我们2个怕以后如果我们俩出什么事儿的话，大家也可以用同样的同理心对待我们。就是最后要告诉大家的是，如果有一天呢，有人要约我周一见的话，所有的观众朋友们不用怀疑，那都是真的。谢谢。樊野，樊野，你今天穿的好漂亮。第一点就是，举一个例子好了，就是今年非常火的一个微博，它只有2个字，但是被转了1000万次，就是李晨跟范冰冰的《我们》，对不对？这个微博出来之后，收到了成千上万陌生人的祝福。如果你去那条微博看评论，你会看到怎样的话？会有人说：“恭喜你找到了真爱。”看到这么多人祝福你，我好为你开心，祝你们白头到老。那我现在做一个假设，就是假设现在李晨出轨了，然后他们分手了，那这么一个微博出来之后，会有怎样的后果呢？就是这个微博也会转1000万次，这个微博也会有成千上万的陌生人现在去李晨的微博骂他。你再去看这条微博的评论，你会看到怎样的评论？或人说徐永爱死得快。或人说我再也不相信爱情了，或人说而且是很自我感觉良好的说，看到这么多人骂你，我就安心了，就像吉姐上期说的。可是你有没有觉得这是个很对称的事情？这就是网络世界的游戏规则嘛？你好的时候，会有成千上万的人来爱你、爱戴你；你不好的时候，你做错事情的时候，就会有成千上万的人来责骂你，这是很正常的。而且那些说秀恩爱死得快的人，往往曾经也说过祝你们白头到老。那些指着你鼻子骂你的人，往往曾经也对你伸出过援手。为什么？因为有这么一类人，他们就是喜欢把别人家事当自己家事的人。这是你不能控制的。所以潇潇，你现在你说你被攻击整容怎样，但是你也收到了现场这么多人的爱戴，你在暖场的时候也获得了这么多的尖叫声。所以这是一个我觉得所谓的代价吧。你作为一个公众人，你不可能说我只要获得社交网络给我带来的好处，它的弊端我不要碰。我只要万人赞我，但当我犯错或者在你眼中犯错的时候，你不能来黑我。我觉得这个不公平。而且作为公众人物，大家都在做一件事情，有意识无意识的都在做一个事情，就是吸粉。大家希望自己越来越多粉丝。因为粉丝越多，说明你越红；粉丝越多，证明你越有价值；粉丝越多，证明你越被越多人关注。被越来越多人关注会有怎样的事情？就是你做的事情会被放大，你做的好会被放大，你做的坏也会被放大，你做的任何事情都会被放大。所以，第一个点，我想也用范冰冰范爷的话来总结，就是经得起多大的赞美，就经得起多大的诋毁嘛。我觉得这是个非常简单的道理。第二个点。我也要说3类人，刚刚秋晨说3类人，我要说3类人，就是想想那些来骂你的人，我觉得也分3类。第一类就是大义凛然、
一身正气，就是要指出你做错的人。这个时候有可能你真的做错了，他们也骂得对，所以我觉得这类人其实不太需要计较啦。我觉得如果他骂得对，你还不让他骂，我觉得是个人问题。第二类人就是说，他肆无忌惮来骂你，你会发现他只是拿你当个出气筒，他只是在喧嚣自己的情绪。如果你点进他的微博看，你会发现其实他可能自己的生活没有过得那么的顺遂。你会发现，你也绝对不是他骂过的唯一的一个公众人物。所以他骂不骂你，跟你有没有丑闻没有关系，只是这个人他只是单纯的很 enjoy 骂这个事情。所以他骂你跟你并没有关系，对于这类人完全不需要去在意。那第三类人是可爱的，他们把自己的美好的三观价值寄托了在他们喜欢的明星身上。比如说某个明星离婚了，他离婚的这个事件就破碎了他这个粉丝寄托在他身上对美好爱情的期望，对不对？所以他不是要来伤害你和骂你，他是要否定你，他才能继续保护自己的爱情观，他要跟你划清界限，他才能继续相信爱情是善良的、美好的、纯洁的、长长久久的。所以如果被别人骂一骂，就可以帮助到他，让他继续相信他希望相信的东西，我觉得也就算了吧。所以你会发现世界上有这么多类人，他们有不同的出发点，他们有不同的看法，他们有不同的三观。因为有句话叫 "Opinion is like an asshole, everybody has one"， 这个是你不能控制的，所以你就让他表达。那作为一个公众人物，我觉得这是你需要承受的一份压力。如果你做错了事情，出了丑闻，还不让别人来说你的话，就说明你是希望所有人都站在你这边，理解你。可是这是很可怕，你不觉得吗？当一个丑闻出来了，最可怕的不是万人虐，最可怕的是所有人都站在丑闻主角的这一边。我觉得这才是最可怕的。说完了，谢谢。谁呀？来吧。我觉得特别难过。那如果对面的3位他们是从心而发讲这个辩题，那我没什么好讲。但如果是你们通过辩论技巧去讲这个辩题，那我尊重你们的辩论技巧。刚才樊野那个讲的非常非常的简单，就是我爱你，所以我可以毁了你嘛，对不对？所以这只不过就是给这事件千万种丑闻一个很好的答案呢。虐猫事件，我爱我家的小猫，所以我可以随意处理它；我不爱它的时候，我就可以把它丢掉，就可以虐它。就是你所鼓吹的东西啊，因为我爱你，所以我能毁了你，有这个道理吗？好像没有这个道理。大兵讲的更加的奇怪，什么意思？今天我们通过骂这个人，我们通过残暴的方式去虐这个人，可以树立起道德起来了。就是我们通过一个不道德方式去惩戒一个不道德，结果反而变得道德了。各位，我们在万人虐这个行为本身，它不是个教育活动，它完全不是，它只是一个传播活动。我们看传播带来什么结果就好了。之前网上有一个明星嘛，离了婚，然后仍然以性爱的方式在讨好自己的粉丝嘛，所以所有人都骂嘛，万人虐嘛，你是渣男。但是结束了，然后呢，就是你们万人虐了，然后他更火了呀。你把他们的商业价值鼓吹起来，你的教义没有实现，所以不该啊。为什么？因为这恰恰是要维护我们的初衷，想要维护的事情。我们想要维护道德，所以我们对道德这件事情似乎小心翼翼。其实道德不是一个特别褒义的词汇，道德有的时候它是很中性的词汇，你不知道道德包裹下的是什么。而其实就像樊爷所说的，有的时候我只不过是通过骂一个人来抒发我内心一点点爽感。为什么会有人骂明星？因为明星离我们非常的遥远，明星的生活非常的光鲜，所以我们看到有和我们普通人一样事情的时候，我们就觉得那个就是丑闻。所以丑闻和道德从来都没有关系，希望大家能够铭记这一点。丑闻只和万人虐有关系。一件事情被万人虐了，万人想虐它，只是因为这件事情和万人的观念不合，它即是丑闻，但不见得不道德。我们说之前很火的，在娱乐圈内最火的艳照的事件，里面那些受伤害的一个个男女主角，他们的表情在照片里看起来也没有受强迫呀，他们自己做这样的事情不道德在哪儿？没有什么。而当我们传播出去的时候，而当我们万人虐的时候，它成为了丑闻呐，它成为了和这一个人跟一辈子的事情。第二，伤害了什么？
伤害了我们人类社会到目前现代社会以来最为珍惜的一些东西，那就是一个我们公信的良序。这个良序建立的是多么的困难。在原始社会当中啊，淘汰一个人很简单，老弱病残就被淘汰出去了，因为他们影响了这个部落迁徙的进程，所以我们不要他。再往后，那比如说中世纪在西方啊，有个女孩她看起来患了病，所以大家认为她是被女巫附身了，要把她挂在十字架上烧死，对不对？这样的行为在当时看来没有一件是不道德的。但是我们现在渐渐发现了，不能随随便便的拿一个人的尊严做赌注，所以道德可以讨论，而道德讨论的前提不要建立在一个人的尊严的身上。所以我们希望建立的良序是什么？是我们有辩驳，我们有交锋，我们来讨论这件事儿 O 不 OK， 而并不是万人虐呀。我们知道，在中国的历史上，离现在时间也没有很长，当时有很多这样的暴力的事件，对不对？我们会把一个人挂出来，我们会让他成为一个负面的典型，让他跪在所有人的面前。这件事情似乎离我们现在生活非常非常的遥远了，但是网上的这件事和这个实际差别大吗？他只不过改头换面又粉墨登场嘛，在网络上招摇过市了吗？对不对？有人会不以为然的，而这就是对方鼓吹的万人虐。永远不希望这样的事情再次发生。你不喜欢，你就不喜欢，你说也就说了，千万不要鼓着这个正义的大旗，不要歌颂，这是一种道德。谢谢。最后这边是任荣金。秋神告诉我们，活该指的是什么意思？叫罪有应得，没有什么事情是罪有应得的，这是你看得太重了。其实我们这里说活该，很简单，我们说这事情很正常。我知道为什么很多人会选那一方，因为大家都知道你喜欢被人赞美，你觉得别人赞美你，你很喜欢听，你很可爱的时候，别人讲你很可爱啊，你会觉得很开心。但你很正常，如果有人讨厌你、不喜欢你，你会很在意，你会不喜欢，这很正常。但为什么这么正常的事情，在万人虐的情况之下，你会突然间觉得不正常呢？问题出在哪里？出在万人。当一个事情一个人做、两个人做，你觉得还好；万人一出来的时候，你就觉得这个丑闻的主角特别的可怜，特别的惨。但是各位，我们站在这里不是讲我们道德观不好，我们三观不正，我们只是要让大家想一个事情：为什么会突然间有万人出来虐？每一个万人出来虐的时候，他是带着万人的身份的吗？我看了啪啪啪事件。三里屯啪啪啪事件，没有。我的意思是，如果我看了三里屯啪啪啪事件，我这时候在网络上面某一个微博不小心看到了，我就说哦，难怪那一天我在更衣室等了这么久，原来里面是发生了一些事情。他们这太不要脸了，我就写了一条。那时候我是在发什么？我是在用万人的身份虐你吗？不对。我是要个人的身份，就只是我自己想说的话嘛。但是同时候有很多个人跟我说了同样的话，结果就变成了是万人虐。就好像我今天去吃饭，突然间很多人拼桌，变成团圆饭。每个人来拼桌的时候，你就觉得这一餐饭不对。就好像我做错了一件事，我妈妈来骂我，你觉得对，你活该被你妈骂。这时候我爸又来骂我，你讲还对，活该被你爸骂。然后有三姑又六婆，越来越多人的时候，你就觉得不对了。有1万个人停，请你拿号码牌，1万个以上，你就是在虐我，你不该，这事情就不对了。其实道理不对嘛。一样事情，如果你是做错了，我们会评价你。但是这万人虐不是我们招兵买马、拖马仔，全部一起来我们虐他，没有，是刚好大家同样一起遇到这样的状况。为什么？因为我们就说这是一个网络的世界。以前的世界，可能你发生的事情有一个丑闻，会是隔壁的三姑六婆跟你家的邻居，或是整个河马村，我住在河马村，河马村的人知道，所以虐的人够不上万人。但是现在是地球村，动一折就上成千上万，而且就像这里人特别多，这样我们就要适应嘛。如果你说不应该被万人虐，只有2种办法。第一，
我们制造一个无菌的社会，没有负面评价的社会。就你完全就你去外面吃路边摊就很容易拉肚子，这样你就不能要求每一个路边摊每一个摊都有做到绝对完美的卫生标准，这不现实。你要每一个上网的人都只说你的好话，不说你的坏话，这不现实。而且如果我们又不上网的话，这样又错过很多美好的事情，这样也不好。所以另外一种第二种解决方法，简单。提高自己的免疫力。如果你想吃路边摊，训练一下你的肠胃。我们要知道，每一个人会让自己不舒服，人的心会不舒服，不是别人造成的，不是我骂你让到你不开心，是你自己让到你自己不开心。小时候我做错事，我妈就会说：“为什么你惹我生气？”我说：“我没有啊，是你自己选择生气的。”不是别人惹不惹你的问题，所以有很多事情，有一些妈会生气，有一些妈不会生气，为什么？因为他们选择嘛。所以在面对这个网络事件里面，如果你一不小心做了丑闻主角，我们要做的不是怪社会、怪地球、怪你们、怪别人，我们就提高自己的免疫力，就不要让自己生气，不要让自己伤心。愤怒、情绪、压力是自己给自己的，不当一回事，那就不是一回事了。我们要知道，在网络的世界有一句话叫"食得鹹魚抵得渴"，吃得到鹹魚。如果你吃了鹹魚，你就要耐得住渴。网络世界是一个围观与被围观的世界，要么你不要出丑闻保护自己，要么你出了丑闻你就要玩得起。谢谢。本来应该是这轮是轮到长远来说，但是我跟他换了一下，我怕我刚才想的东西忘记，然后我能不能？你怕他把你说的说了？也许，但是我接下来要说的这些可能还真的别人说不了，所以我能不能站到舞台的中间来说？当然啊。我呢，其实来的压力非常的大，因为大家平常看关爱八卦成长协会的时候，认为我是一个会长，我能说会道，我说了那么多明星的八卦，我讲了那么多所谓的道理，但是今天在这个舞台上，面对这么多能够讲道理的人，我到底能说出什么来？这是一个压力。第二个压力是我在来这个节目之前，所有的导演，包括我在上一场大家介绍我的时候，都会有这么一种感觉，就是你是关爱八卦成长协会的，你怎么能站在不该的这一方呢？你不就是在做那些该的事情吗？其实我心里面非常非常的难受，因为做关爱八卦成长协会这件事情对于我来说是一个里程碑一样的事儿。我以前是电视台的主持人，我辞掉了我的工作，我带了一批小张，今天我出来创业。当我开始做这个节目的时候，我发现大家可能都知道，我们第一期节目是做袁姗姗。袁姗姗是一个很神奇的艺人，因为在我们当时看到这个人的时候，我们发现为什么有这么多的人要骂他？你随便在网络上搜一下，你会发现说反袁姗姗全球后援会，反袁姗姗驻南斯拉夫后援会，无数的这样的人。OK， 当时我们想要用一个节目来捕捉到大家的这个眼球，所以我们做了，就有了袁姗姗滚出娱乐圈这个话题。可是我们当时做完这件事情，直到今天，我现在站在这个舞台上，我要告诉袁姗姗本人，会长在这儿给你深深的鞠一躬，对不起，我们做错了。因为在接触了袁姗姗本人之后，或者是跟他的团队打交道了之后，你发现这个艺人实际上是一个非常非常敬业的艺人。而我们在座的所有的人，有很多人不了解艺人，或者是所谓的这个丑闻的主角，他将会面对一个什么样的情形？刚才潇潇，包括甜甜姐在这儿说，他们为什么要站在这一边来，说自己怕成为丑闻的主角，然后给自己找一条出路。其实不是，因为大家可能不了解，当一个艺人如果出现了类似于丑闻这样的事情，本身他要承受的是什么？你跟一个经纪公司签了约，你可能签了9年、10年甚至以上，你如果产生了这样的丑闻，你做的代言必须要下掉，必须你还要赔钱，然后这个公司可能就不会再签你了，你可能会因为这个丢失工作，这可能还是一点点的事情，我可以再做别的。可是当所有的人用到了这个字虐的时候，
这个事情特别的可怕。刚才这边一直在说可怕可怕，可是我没有觉得你们讲的这些画面和图景有多可怕。你知道什么样的画面是可怕的吗？就是当你看见了一个人站在楼上，他可能做了一件错事，他无法承受，他本来要改过自新，他本来要重新做人，而这个时候所有楼下的人在拿着手机拍他。这个时候所有人，你跳啊，你应该跳啊，你活该死啊！你要让他怎么办？你要让他去死吗？我们的目的是让他改过自新，还是让他死？我们从那一次的事件过后，我们端正了自己的三观。我曾经也是一个艺人，谁不会犯点错？谁不会有控制不住自己的时候？我们不讲道德，我们就讲每个人个人在面对这件事情，你要怎么做选择？有太多原因让你做选择了。我希望让所有娱乐圈里的艺人都能够了解，其实我们所有的这些粉丝或者爱你们的人，他们是可以理解你的。那么有这么一群理解你的、爱你的人，你还舍得在接下来犯过一次错之后再犯第二次吗？我觉得任何的明星不会做这样的选择。所以最后的落点就是，等会儿让我想一想，我们是良心做节目的一个团体。关八是个好协会，要想好好聊天，请喝雅哈咖啡。落点就在这儿嘛，对吧？啊，这边是谁呀？哇，周邦伟呀！所以，赢了。丑闻其实已经是一件错误的事情，也许是触犯了道德底线，也许是违纪违法的事情。当你做错的事情被人骂，其实是活该。比如说，我走在路上，我随地扔垃圾，被路人笑了，合情合理，因为我做错了事情。我穿衣不得体，我在面试的时候穿着拖鞋进去了，被人笑，合情合理，因为我做错了事情。所以当你做错了事情被人骂的时候，因为他们心中有怒火，也许是因为你辜负了他们的信任，所以他们需要去抒发他们心中的怒火。其实当丑闻被揭发的时候，最忌讳的应该就是你去狡辩，你说不，我没有啊，我没有做这件事情。其实你应该去做的就是我错了，我道歉。因为别人骂你，说明别人至少还在乎你，说明你至少还有站出来改错的机会。所以如果有一天，假设我真的是某一个丑闻中的男主角，我觉得我被骂，我活该，因为我意识到我做的这个错误的事情是个错误，因为我要知错就改。谢谢。张远，那个，你现在是不是有一种想换回女装的冲动？我觉得还是走邪路的时候，这确实，上一期确实不太正常，然后因为是比较娱乐的一个话题，上一期，然后这一期我觉得是相对来说会严肃一些，尤其我也是作为一个娱乐的带给大家欢乐的这么一个人啊，我觉得真是这话题呢，咱一定要掰扯掰扯，对，因为我觉得确实是不应该，咱们可以换位思考一下，我觉得可能是咱们每个人没有赶上这件事儿，可能是你只是看热闹。有可能咱们网友看到的呢，只是冰山的一角。我确实跟很多演员都合作过嘛，然后有一些演员呢，也是被扒过啊，被大家去说过他。但是其实这些演员，你们看到他被宣扬出去这些，不管是离婚啊、出轨，这些都是只是冰山一角。他其实真正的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他会为了一场戏和对手戏的演员去掰扯好长时间。我觉得如果要是大家多考虑这些人可爱的一面，就不会去想那些事儿了。别把他当成一个明星啊！想转发的时候呢，咱别动这手指，对吧？就把他当成一个隔壁老王的一个事儿，就会看得很淡了嘛，对吧？我们就没必要去转发了。最近我看了一个电影，特别好看，讲的是一个男主角，然后呢，他是一个娱乐明星，非常的出名，然后呢，大家也很喜欢他。但是最让他火的一件事是什么呢？就是他得了艾滋病，这件事才让他火了。
这最后呢，这个也是被舆论啊，这个演员呢被舆论给逼死了啊。这个电影很好看，大家可能都看过吧？啊，都没有看过，因为它没有上映。这个国庆档的这个《夏洛特烦恼》，大家一定要去看，谢谢。哎呀，为什么他们会觉得这是一个特别爱做广告的节目？真的很奇怪，我们从来不在这个节目里面做广告。 10月17号在上海演唱会，这个段我们会掐掉的啊。11月17号。对，然后就哪些人？我们5个人。对，然后就上海，11月就在广州，12月就在武汉。Thank you。这是多么大的一个丑闻呐！好，我们到时候要看看小春哥的演唱会，马薇薇。就我的中心论点非常简单，就刚才我举那牌子叫饿死你，什么意思呢？是刚才你们想的一切都是有一些事不违法不乱纪，仅仅因为他是明星，所以他做的一点点跟你的道德审美不太符合的瑕疵，就会被在万人评价之中无限放大嘛，对不对？所以你们第一注重万人，第二注重虐，你们很生气这2点，但你们有没有想过，大家出来混？ 做明星的，其实有没有发现，我们一些小优点也会被粉丝无限的放大呀，对不对？很多明星干了什么？面朝大海只发自拍啊，转发过1000万呢。这个时候你有没有发现，他一个小小的东西也会被无限的放大呀？所以凭什么你只肯占无限放大的便宜，不肯吃无限放大亏呢？你知道吗？ 这就是明星的代價，叫做條路自己揀，仆街唔好喊。食得鹹魚抵得好。對，這條路是你自己選的，不要因此而怪罪別人。如果一個明星拉黑所有去罵他的粉絲，最後的結果就是他沒有粉絲會餓死。OK， 緊接着第2點叫什麼？ 这是洗粉良机，什么意思？在现代一个多元审美的社会，是不可能再重新出现上一代社会的大众偶像的，不会再出现那种所有人都喜欢，一出来就咣的一声觉得是女神男神的人啊。坦白讲，就是歌坛不会再出现王菲这样的所谓天后，我们会各有各喜欢的小众明星，就比较难了，因为审美越来越多元。好。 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出来混，在意的是什么呢？是在意的是真正对好自己这一口的。我们做的是小众市场，明白我的意思了吧？所以，当我的瑕疵被放大的时候，你接受不了的人，我走掉了。我做我自己的时候，这是我的代价，但是它会使我的粉丝忠诚度更高嘛，对不对？什么叫真正的爱你的粉丝？不是说。 平时你做对事的时候狂夸你的，是像高晓松老师那样还发自拍的时候，大家都说男神别说话吻我的时候，那种才是真爱粉嘛。好了啊，好了，你洗洗我。洗洗了吗？好，不好意思啊。哇！ 我们第2季快结束了，我再不齐膝没玩到。马薇薇刚才说了，就是明星们是出来混的，所以有那个容量接受1000万粉丝的拥戴，就要有那个容量接受1000万粉丝的批评。三里屯更衣室里面的人有出来混吗？没有。好，所以他们没有接受1000万的拥戴，对不对？所以照你的理论，他们就不应该接受1000万的批评。好，继续完毕。我可以说一句话吗？你不能说了，因为我齐膝完毕了，坐回去。这边马薇薇说完被骑一次，后面有人说嘛，潇潇吗？好，哎呀，其实我说真的，就对面包括我们场上这些选手，没有一个是键盘党。真的有什么丑闻出来的时候，我们没有那个功夫去在网上去抨击他，说你怎么贱啊，你怎么渣怎么样的。包括刚才如今和薇薇那么颜值做作，但是说真的，如果有一天我真的有什么丑闻，有什么事情爆出来了，他们就算今天站在那边，我相信他们不会去虐我。我会的。你。马
是我是你的人，你傻呀？你是他的人我自虐。其实我今天要说一个非常简单的道理，就是薇薇和如今他们今天说要虐要虐，他们就算是要虐，虐的是跟他们没有半毛钱关系的人。为什么？就是因为爱会蒙蔽他们的眼睛。哪怕以后我真的做错什么事儿，你们觉得他们会虐我吗？他们不会，他们会出来帮我。同样，我想告诉大家一点什么样的问题，就是恨也会蒙蔽你的眼睛。你们为什么愿意去虐他？因为这个人没有跟你们没有半毛钱的关系，所以你们可以站在道德的制高点上面去指责他。但是你们试想一下，如果这个人是你身边的朋友和亲人，你不会虐他，你会帮他的。好，来吧，天宇，是这样的，我给大家做个区分好了，这样子说吧，丑闻主角活该被虐，和群众万人应该去虐他是两件事情。对，什么意思？今天一个人，比如说我们说人贩子，他拐卖幼女，同时还干了他，我们觉得这个人十恶不赦，活该被凌迟处死，要割得一片一片的，这样才解恨。但是事实上，我们作为一个正常的社会，我们群众或者说公权力是不应该去凌迟他的，我们最多也就判他死刑，一枪过就算了。所以我们今天要做的切分在哪里？在于一个人他活该被虐，和你要不要去虐他，这是两回事。我们不应该去虐他，但是他活不活该说的是什么？说的是这个人的身份。一个明星活不活该被虐，说的是他这个身份，他的社会地位，他做了这件事情，他是处在一个可以被万人评价的地位的了，就这么简单。谢谢。刚才我说了，我们注册一个 ID 只要5分钟，我们发一条人身攻击的言论只要5秒钟，没有人知道我们是谁。那些公众人物在明处，我们在暗处。这个时候，人心中的那个暴君，人心中的野兽就会被释放出来。你们说，身份，因为他有这个身份，所以他应该经得起这个虐，这就见鬼了，好不好？各位，如果有一个人他突然损失了1000万，你会说他活该吗？就是莫名其妙被偷了，你会说他活该吗？因为你有钱，所以你活该损失那么多；因为你出名，所以人怕出名猪怕壮，树大招风，枪打出头鸟。这是什么样的价值观？这是见鬼的价值观！而且因为一个身份的问题，就对这个人进行区别对待的话，除了强者会受到不公平的对待，那还有弱者呢，对不对？你想想，是不是所有的丑闻主角都只是明星而已？除了有普通人，还有一些其实很弱势的人啊。凤姐怎么办？芙蓉姐姐怎么办？他们做错了什么？这个世界上比他们丑的人其实多了去了。如果你因为身份的问题，就可以说我对他区别对待虐他，那可是这些弱势的人，他岂不是过得更惨吗？而且在这个过程中，你们有一个很奇怪的观点，就是反正你也拦不住啊，你难道能够因此而限制我的言论自由吗？我们从来不会说为了不让人被虐，所以我们要限制某些人的言论自由或者你评论的自由，不是这个意思。我们只是想说，你发每一个帖子的时候，你说每一句话的时候，心里想一想这个人到底值不值得。我们知道很多事情都拦不住，可是拦不住不等于活该啊！除了生老病死，还有爱情的消逝，还有我们输过很多比赛，对不对？我们输比赛也是有原因的，可是不会说我们自己是活该，对不对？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不是正常的，不是拦不住的，就是活该的。我们只想说一点，就是这个人不是罪有应得。谢谢。不过秋晨，我打断你一句啊，你举了凤姐的例子，我觉得凤姐跟我的处境是一样，就是怎么可能？人丑没有关系，但是出来吓人就。你现在是要我们安慰你，对不对？我们开始吧。我偏不安慰你。我们陈明，对方有一点不信任民众的力量，认为乌合之众，人一多，声音就失去理性。在传播学领域，这是一个短暂的过程，但真正的给他充分的时间之后会激荡，你知道吗？当有万人在虐一个事件的时候，如果真的他非理性，会有1人来虐那个万人，这就是言论自由的力量。我们总是看到了那一波骂的人，却没有看到那一波还可以骂那些骂的人，然后又有人骂他，然后声音会不断的撞击。只要你给予他时间来沉淀那个声音，最后就是那个社会关于这件事情的道德共识。这就是我们每个人心中撞击后的结果。所以我一句话收很简单：有万人在虐，然后有1人在虐万人，然后有很多虐的那个声音的社会，远远好过一个丑闻出现了之后安安静静的，什么声音你想听都听不到的社会。
进入到，我太想这个辩论了。您先说，这次是康永哥和金姐。我先讲嘛，因为今天这个话题，那个康永哥跟我在一个方说，我就特别轻松。在20多年前，本人做出了一个特殊的选择，是我自己的时候，那个时候算个新闻，但在某些人当中就是个丑闻。人们都在看笑话。我很感激，在20多年前，我们只有手机，还没有网络这么发达。那时候自然给我一个保护膜，我很难想象，如果我现在做了变性手术的话，妈呀，我会被骂死的。但我骂不死我的，明白了吗？这个世界真正的女神、男神都在这儿呢，出现的，放心好了。所以说，我想说。我举例就是到我来参加第2季《奇葩说》，我只是把我观点来谈论的时候，有些人不喜欢我说话，你要说我辩论不好，你讲的没有道理，什么都可以，他就说的，你个变性人怎么，这跟这个节目有什么关系呀？还在虐呢。这有什么关系啊？我做任何事，你说我跳得不好，你的节目做得很烂，都可以。他没什么可说，在阴暗的角落里头，连个名字都不敢放，全是一堆数字，连个照片也没有。我骂你一句，哒哒哒哒，还拿你变性说事儿。他在找一种存在感。曾经有一个导演，我不说他名字了，他都潜意识的，貌似好像跟你做朋友。完了，他有一次谈话当中，突然间说出说的，哎，像你这种人怎么能活得这么好？很多人觉得这话好像是受侮辱，但是恰恰金姐是打不倒的。这话反而刺激到我能活到今天。我说我要告诉全世界，我活得会最漂亮。所以说万人虐，它不是我给你一个观点，这件事情发生了，我说的这件事我有个看法和观点，这不叫万人虐，而是根本不了解情况，在那儿痛快一番，啪骂了一句极其不负责任的话，这叫万人虐。所以我觉得丑角如果他在法律层面上受到惩罚的话，有法律，有各个方面去制裁他，咱们不谈他。但把这些全抛开，他是有意无意成为丑闻主角的时候，别忘了他还是个人。时间和各个方面会给一个公正的判断的。况且我没有任何丑闻都被人虐呢，只是你的价值观、你的观点跟我不同啊，我在你面前就是丑的啦。你活得多龌龊呀！理性的观点态度值得提倡，但是无聊的谩骂、过瘾，我觉得就是特别 low 的一件事情，很低级的一件事情，非常低的事情。我只说我的观点，所以我最后那个辩方呢，我交给我康永哥，谢谢，谢谢。那我们1对1吧，所以接下来你们2位谁先来吧？小春先来吧。我这是小朋友的东西哦。你还没有决定要站在哪边？我决定好了，但我这是很 low 的意思。慢慢来，慢慢来，没有关系。OK， 其实我是对金姐是 respect， 她是我师姐，非常勇敢。如果今天没有这个网络的平台的话，我们今天不会坐这里的叨。这问题出在就网络里面，已经有网络。我也有人给人攻击，我偶尔看看啊，那无所谓，但有时候有底线。你冲到我底线的话，你出来。每个人都需要有自己的态度。对。你搞我骂我，你讲的不好听，你这搞干嘛？无所谓，但你牵涉到我的底线，我的后面家人也好，什么东西也好，我觉得说 sorry，cannot， 这就是网络。你讲几句，我不会觉得我很伤心，我不觉得是我很，这个是我更辛苦。如果有气的话，往下走。其实这个是我这么多年往下走也不要在电梯里面。但我觉得是就人呢，大家都是人，是为什么要损人家呢？
所以你变到他们那边去了。他在这边了。对对，他在这边。他终于成功的叛变了。因为我文字没有你们讲的那么好，没有你们的哒哒哒哒哒叭叭叭叭，你哒叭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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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啦叭叭叭叭叭。觉得我们历任所请过的男神当中最有力量的就是陈小春，就对付这些会辩论的人最厉害就是把你抬出来，你一拍桌子，他们这些人不说话的，通通跪下来跟你道歉。好，正方的各位辩手，你们今天讲的每一件事情，我都应该讲得出来，可是我不敢讲，我怎么会这么害怕？我连上一季在100人船上要炸掉那艘船，我都奋勇的站在了炸掉的那一方，直到最后我才投降。今天我为什么连这个机会都不给我自己？你们在养一只怪兽，你们的每一个立论都把放出那只怪兽的笼子的门往上抬一点点，1公分、2公分、3公分。我想到这件事情，我就害怕，我就责备我自己说，我再怎么会辩论，我也不可以站在你们那边，因为我只要力气再大一点点，帮你们再往上抬5公分，那只野兽放出来，在座没有人关得回去。今天最珍贵的发言是马瑞出来对袁姗姗道歉那句话，可是你觉得他这个道歉有办法把那只怪兽关回去吗？袁姗姗滚出演艺圈，这只怪兽已经被放出来了，它被养成了。你这个养育它的人，你再怎么道歉，那只怪兽不会再回到笼子里面来了。它是一个最好的例子，就是你们一旦放出这只怪兽来，在座的各位，你们没有人有能力把它关回去，所以我一点都不敢站在你们那边。万一有观众只看了前面5分钟，说啊，蔡康永站在那边，所以蔡康永赞成这件事，他没有看到我后面投降的部分怎么办？这就是那只怪兽可怕的部分，就是它一旦被放出来，它不会只去咬有能力抵抗的金星，有能力抵抗的我，有能力抵抗那些你所谓接受过千万粉丝拥戴的明星偶像，它会去满街上任意咬他们要咬的任何人，那个才是我觉得害怕的部分。所以这一期对我来讲不是一个辩论的题目，没有可以辩论的空间，怎么办？你等下还要辩论，所以我会非常佩服马东等下讲的论点，可是我今天会我投降了，你赢了。所以这件事情对我来讲是根本的信仰的问题啊！我为什么这么在意这件事？就是我刚才有仔细聆听了正方的各位站起来所说的话，他们每一个人站起来的时候都免不了说出了2个我最害怕的字，什么字？叫做觉得。他们每一个人站起来都说，法律处理不了的事情，可是如果我觉得这个人有错的话，那我要发表意见。觉得是我觉得非常可怕的2个字，因为你的觉得一点证据跟根据都没有，你没有搜证过，你没有采访过，你没有深入的了解过任何事情，你只有觉得。那个觉得就是你们在用你们的道德标准去教训一个他觉得他没有错的人啊。所以当万人虐我们奇葩说这个节目的时候，当我们奇葩说节目被万人虐到烟消云散不复出现的时候，那个事情已经无法挽回了，那只怪兽被放出来了。所以你们现在做的事情就是鼓吹我们把法律放到一边，只要我们觉得不满意的事情，我们就来虐它，把它弄到烟消云散不再出现。所以你们身在其中却站在外面的立场，这个是我觉得可怕的部分。最后讲一件事情，高晓松以前跟我辩论的时候常常举历史的例子。历史是人文学科，不是社会科学，科学是经济学、统计学，是有经过数据论证的过程而达到一个结论。历史是学科而不是科学的原因就在于历史一团迷雾，我根本没有兴趣像高晓松一样花那么多的时间去整理那团迷雾，然后提出一个解释。我问你们在座的100个人哈，你们一起大声回答我，岳飞是谁害死的？回答我。OK， 所以大家都理所当然的认为岳飞是这个性情的人害死的。
所以呢，就有人把秦桧的铜像坐在那边，让他跪10000年，跪在那边就是你永远都要跟岳飞赔罪。我为了这件事情，我为了今天这个题目，我还去查岳飞是谁害死的。岳飞恐怕是宋高宗害死的，因为宋高宗不想接自己的老爸回到朝廷来夺去自己皇帝的地位。可是你觉得一个皇帝说得出口跟老百姓说我不想接我爸回来，因为我要继续当皇帝，他说不出口，所以他得要找一个人替他执行这件事情。所以主张迎回他爸爸的这个岳飞被宰了，而秦桧当了这个宋高宗的手套。你想这么一个我们中国人都知道的例子，就是岳飞跟秦桧的故事，我们都已经懒得去管他的真相了。你想秦桧这个人，如果现在在网络上不被虐死吗？他有没有背黑锅？我真的没兴趣知道。高晓松可能有兴趣知道。可是我查了抵抗鸦片的林则徐，我查了明崇祯皇帝的时候被万刀凌迟的袁崇焕的故事，每一段历史都告诉我那个人的评价模糊不清。他一下是忠臣，袁崇焕2年前是国家英雄，2年后在广场上被杀万刀，老百姓冲上街去咬他的肉来吃，这是怎么回事情？人的历史评价是要经过多少年都搞不清楚的，何况是此刻。所以你们所说的每一个丑闻主角，都是活在这团迷雾之中，而是我们任性的觉得你对或者你错，然后我就决定我要不要虐你。这是一个非常危险的事情。你金星身临其境，我身临其境，所以我们有感受。潇潇已经开始身临其境，范甜甜已经开始身临其境了，所以这件事情回不来了，你们只会越来越多万人虐而已。我对于今天的胜负呢，也不放在心上，因为我知道万人虐的事情会继续下去。可是好歹你们这些把怪兽养的那个笼子的门往上抬的人，今天听了我讲话之后，下一次遇到同样的题目，你们要有足够的理由说服我放出这只怪兽来，你们收得回去。如果收不回去，在座的每一个人，包括暗灯的100个人，有一天沦为这只怪兽去捕捉的对象的时候，你只能够后悔你今天站在放出来的那一方。讲完了。我其实特别同意他们2位说的话。我觉得这个话题本身没有特别多的辩论空间，我只是对于康永哥的有些类比，我觉得可能没有那么严重。比如这只怪兽，袁姗姗滚出娱乐圈，这只怪兽被放出来了，但是袁姗姗没有滚出娱乐圈，连今天放这个怪兽的人都给袁姗姗鞠躬道歉，所以我觉得整个这个事情没有那么可怕。但是我相信这是康永哥的一个辩论技巧，把在座的100个人逼到一个绝境，去做一个选择。但没有关系，我只是想回到我们这个题目本身来。我这个人就是闲的没事儿，会拆解题目玩。那我就特别想问，丑闻指的是什么？我想大约有这么几个方向。有商业丑闻，我觉得试衣间事件大约不是一个丑闻，那2个人也不是丑闻的主角。如果是有背后推手，这是典型的商业丑闻。那如果没有背后的推手，它不是丑闻，是一个悲剧。我们在讨论这道题目的时候，一定先分清楚什么是丑闻，什么是悲剧。可能还有学术丑闻，我不用解释了。大约还有明星丑闻，但是明星丑闻大家讨论了很多，是因为明星因名气而获得了名和利，所以当你有丑闻的时候，你就出来混，迟早要还的。所以当我们把丑闻和悲剧全部都分开的时候，我们觉得丑闻这件事情是特别不可靠的，因为历史在进步，但悲剧一直有。比如说20年前金姐的故事，很多人认为是丑闻，但今天我们觉得那个时候我们对她的不理解是一种悲剧，因为我们的知识系统还不健